那很多臭宝说，老花医，我看买了栀子花都很漂亮，到家就不行，你教教我这怎么回事。首先你要明白啊，你像这种栀子花，我给你打开看一下啊，这是第一点，看根系，它都已经长满了，而且最具有活力的根都长在外边这一层。如果你不及时换盆啊，一缺水啊，它外边这些个有活力的根全部都嘎了，你说对不对？全部都干死了。所以说你要换一个大一号的盆，不用大很多，就这样大这么一圈就行了，换上。你看人家用纯沙土养的，其实栀子花呀对土的要求不是很高，你只要别用那种特别容易积水沤根的土，你用纯沙子一样能把它养得很好很棒。要老花医就推荐大家用一些个泥炭土啊，它透气性好，但是成本高。你看这个，这是一个典型的什么呢？河北昌黎那边产的这种小叶栀子，老花医也一直在卖着，因为沙土是老花医能接受的一个底线，也是花友们能够获取的最便宜最万金油的一种资料，但是缺点也很明显，不保水。就是你要这种，我如果说哈，我换个盆还是用纯沙子的话，我一天就这个天气，我们外边太阳晒的，一天浇两遍水，明白吗？还得施肥，肥料供不上它就不行了。这是第一个事啊，看看该不该换盆。第二个事呢，就是光照，尽量的给足，但是呢，夏季高温的时候，有条件还是适当的遮阳。你说，哎呦，这个栀子花是耐晒，我大舅子很能吃苦，你非给人丢撒哈拉大沙漠，一天就吃一条蜥蜴，你说他能活得好吗？一个道理。所以说呢，是喜光的。先期先稍微遮阳，避一避中午的日头，其他的你就随便晒，明白了吗？洗水，再说一遍，洗水、洗光、洗肥料，没有光照不要养，千万不要养。收到以后100%，这里边会黄叶的，这叫内糖。你看里边很多，很多这种都会黄叶的，你不论谁养也会黄，怎么办？剪掉，给它减轻负担。这一步也是很关键的，就是修剪。你看我是怎么剪，我是把内糖给它理清楚。弱枝，这种就是很弱的枝条，你看它有三根已经很强壮了，这一根就属于弱枝，给它剪掉。平行枝是什么呢？就是它，你看这样它平行的长，看到没？这三个都在平行的长，那怎么办？你可以留一个，留一个稍微壮的。交叉枝是什么呢？就是它这样长，明白了吗？交叉枝、平行枝、弱枝，这种是弱枝，剪掉。交叉枝剪掉，剪掉，尽量的就给它剪一点这种弱枝，下边理清楚。你这样子的话，你家里边光照不是那么哇塞，浇水不是那么勤快的话，它就可以给减轻大量的负担，明白了吗？这叫内糖通透，看到了吗？这是一个很关键的步骤。90%的栀子花适合这样，看到没？把内糖理清楚，这里面的叶子就不怎么爱黄了。你看我剪出来多少东西，你看这一盆栀子花我剪出来多少东西，这些你都可以尝试着去牵它的玩。你想想这些东西呢，它一个是长不好，第二个是浪费营养，它会影响整体的发育。所以说该修剪的修剪，内糖、弱枝、平行枝、交叉枝，该剪掉的给它剪掉。你看这样是不是也很好看了？是这个道理吗？臭宝，第一点看是不是该换盆，第二点呢关于光照这一块，第三点呢就是关于修剪这一块。日后的维护呢再注意一下酸碱度，配一个矾粉水啊。如果说没条件的臭宝呢，你可以用什么呢？那个粪池里边，化粪池里边的那种粪水，然后1:1:2吧，差不多，就是啊，你反正兑水，这个多点少点，它不爱烧花，只要是发酵腐熟的那种，用点粪水浇它，长得老旺了，明白了吗？臭宝，没条件的臭宝啊，你就用老花医的土，用矾粉水，一样一样的嗷嗷叫。开完花之后呢，记得剪一下，像这个叶子这种，你看发黄，这属于很正常，说明快要谢了，扔掉就 OK 了。这种就不用再动它了，基本就不用再怎么剪了。如果说过分长得很长，就剪短就 OK 了，让它一直保持这种圆润。单杆竹科的棒棒糖，好吧，够干了吧？你再不养栀子花，说不过去了。我是老花医，养花最专业，白臭宝。嗨，嘿嘿嘿嘿。